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简易版的丰年虾孵化器，基本就是这样的漏斗结构，装63毫米外径的亚克力管、PVC 管都可以，只要直接插上，然后再装一个可调节高度的支架，这样就把它组装起来了，直接挂在缸上就可以了，调节好水深的高度。然后再加上冷冻的丰年虾卵，这样它的水温和缸里的温度一样，都是20多度，这样它自己就可以慢慢的孵化，即使在不加氧气的情况下，它也会能够孵化出小丰年虾。一般经过36到48小时，丰年虾就会孵化出幼虫了。可以看到里面，小丑鱼已经在下面等着了。它会慢慢往下沉，从中间的孔里面漏出去。只要漏到缸里面，下面的小鱼就会把它吃掉。这样基本就省去了一次孵化过多。然后没法保存的问题，这样基本是一边孵化一边喂食，也不会浪费。如果你挂2个可以间隔开，然后让它孵化的时间正好那个连接上，就可以一直这样循环。毕竟喂活食要比喂饲料效果要更好一些。模型的话，我还是分享在拓竹的网站上了，直接搜索我的频道名字水世界水族馆就可以找到，大家可以自己打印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朋友们，记得订阅一下，避免错过以后的更新。咱们下期见。